咳嗽超过3周，可能是肺部正在崩坏。医师都在偷偷实行的3个强健气管特级秘诀。你的咳嗽是否超过3周仍未痊愈？胸口感到闷闷不适？慢性咳嗽是你的气管和肺部正在慢慢变弱的危险信号。现在就公开医师都在偷偷实行的3个强健气管彻底消除慢性咳嗽特级秘诀。请快速点击画面2下，不用药物维持到100岁清晰顺畅的呼吸。气管健康秘诀1：常喝温开水。第一，这是防止气管干燥、稀释痰液帮助排出的必须秘诀。喉咙干燥，咳嗽就会更严重，请随时喝温开水，而不是冷水。这能滋润气管黏膜，增强对外界刺激的抵抗力，并将粘稠的痰液稀释，更容易排出。这是最简单却最有效的气管保养法。气管健康秘诀2：同时摄取桔梗和梨子。第二，这是化痰止咳的天然气管药方秘诀。对抗咳嗽和痰多，桔梗梨子汁是灵丹妙药。桔梗的皂苷成分能减轻气管发炎，梨子的木犀草素成分能帮助止咳。将2者一同煮成茶饮用，能打造清晰强健的气管，尤其适合在换季时饮用。气管健康秘诀3：养成用鼻子呼吸的习惯。第三，这是阻止有害物质侵入气管、保护黏膜的关键秘诀。你是用嘴巴呼吸吗？请改用鼻子呼吸。鼻子是天然的空气清净机。用鼻子呼吸时，鼻毛会过滤细悬浮微粒，并将冰冷的空气加热，使其以温暖的状态达到气管。这是防止气管干燥、守护健康的最重要习惯。呼吸与你的生命力息息相关。从今天起，靠这3个秘诀，摆脱慢性咳嗽，维持到100岁清晰顺畅的呼吸，享受充满活力的生活。请订阅、按赞。